欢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平安，我是何荣。两岸大事国际焦点深度剖析，打开视野。透过 YouTube 收看朋友，请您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动动手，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您告诉我们在哪个城市打卡收看。当然，欢迎大家多多的表达您的看法。好，来欢迎今天的4位来宾。首先是淡江大学日本政经研究硕士班教授蔡喜勋老师。大家好，我是蔡喜勋。另外是大同大学电机系助理教授张群宇老师。何荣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还有前大使资深外交官邱文基大使。何荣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另外，政大国发所副教授王雅老师。主持人好，大家好。好，欢迎4位老师。首先，我们带您来看的就是在礼拜五的晚上啊，是台北时间9月19号，川普和习近平两人的热线通话，将近2个小时，全球都非常的关注。因为呢，他们谈什么，以及呢达成什么样的共识，其实特别围绕在这个 TikTok 的议题啊。但是这次呢，除了 TikTok 以外，也包括了谈到了芬太尼，也谈到了贸易相关。只有台湾问题没有谈到。另外就是呢，这个川普在事后啊，他也发文表示说，这次啊其实谈得非常好，他认为是有建设性的一场对话。另外他也说呢，在 APEC 就是马上在10月底、11月初要进行的 APEC 领袖峰会呢，到时候他们两人会面对面的会谈，而且他也说啊，他预计在明年初要到中国大陆去访问。川普认为这次呢是一场非常有成效而且有建设性的这个通话。那么双方呢也在很多的重要议题上面取得了进展，特别刚刚提到了对于 TikTok 的交易啊，他还特别感谢习近平对于这个 TikTok 交易的批准啊。新华社的报道则是这样的，他说其实中方啊，特别是习近平这边强调，中美关系十分重要，美方应该避免采取单方面贸易限制措施，防止冲击双方通过多轮磋商所取得的成果。而 TikTok 的母公司字节跳动则是公告说呢，会继续服务好广大美国的用户。现在最新的报道就是说，在这个川习两人通话之后，其实 TikTok 已经表示说呢，一切按照规定跟相关的法律来尽快的完成这所谓的 TikTok 的出售事宜哈。好，《金融时报》就报道说呢，在这个 TikTok 呢出售给美方的投资者，因为现在传出最大的股东有可能是 Oracle， 就是甲骨文。这之后呢，可是仍然会采用母公司字节跳动所采用的演算法。好，回到 TikTok 这次最主要的川习两人热线的议题，那这个真的。大家想说，哇 ，TikTok 为什么还要美中两国两强的元首出来瞧啊？可见它并不是一般的并购案，而是一个拉到国家元首级啊，互相在角力的一个并购案。现在已经确定了啊，大框架就是呢会卖，就是中国大陆这边呢愿意把这个股权呢出售给美国啊，由甲骨文来接手。但是真的有这么简单吗？这其中还有没有哪些门道，或是后续？还要处理的问题有哪些？来，先请教安雅老师。这个非常有趣哈。以前大家觉得说中国在模仿嘛，就有 Google、有百度、有 Amazon、有阿里巴巴。那这个赛道一开始的时候，快手在2011年成立，那抖音是在2016年成立。那抖音当初主要就是对这个 Millennial， 那然后是一个以音乐为核心，而 Musical.ly 它本来是在上海，也有在加州，然后因为中国太卷了。他就全力 focus 在国外，后来 ByteDance 把 Musical.ly 买下以后，把它变成 TikTok，它整个故事就这样来。那至于所谓的强的是中国的演算法，那现在讲说会 license 到美国，那可是这个时代变化很快，因为你的习惯会变，喜好会改，中国小孩该看的跟美国小孩喜欢看的不一定将来会一样，所以 Oracle 拿到以后，在这个 AI 时代里头。它将来一定会在做这个engine 的一个修改，所以理论上来说，这是个 ByteDance 一个大胜利哈，就拿到钱走人，你可以选择把你的抖音国际化，你也可能去并陌陌，将来再把它变成另外一个 TikTok。那这个回到之前，就像是在这个2000年的时候 ，Time Warner 并了 AOL，然后那个时候呢是最大的一个诟病，182个 billion， 那时候想法是 Time Warner 有 content，AOL 有 network。结果最后的结果是2001年这个 Internet bubble burst， 就02年的时候一个季度，这个 Time Warner 赔了54个 billion， 创了美国有史以来的记录。03年 Time Warner 把 AOL 这名字都拿掉了。09年 Time Warner 把 AOL
spin off。2018年 AT&T 把 Time Warner 买掉了，所以这个东西最后结果会怎么样？好戏还在后头。所以这次会这么的受到关注，就是因为两个老大都出来瞧了哈。就是说，一般来讲，刚刚你提到说 Time Warner 跟这个 AOL，当时也没有动用到国家元首哈，只是所以国家级的一个并购案哈，这个大家都在想，当然跟国家安全啊，就是作为这个借口也好，或是理由也好呢，特别谈到刚才演算法的这个部分。好，那现在呢，不管如何呢 ，TikTok 呢已经确定要卖给这个美国的企业哈。那也在看到这个是9月20号凌晨啊，就在川西的热线通完之后 ，TikTok 也特别字节跳动这边呢，就是他母公司就表示说会按照中国法律推进相关的工作。那川普现在也在讲说，因为他也被问到说后续的细节呢，包括特别是演算法这件事情啊，他说仍然在协商中，可是我们会有非常严格的掌控，而且现在就算卖给了美国，报道也指出，就是字节跳动还是持有部分的股份哈，虽然变成小股了，但是会有什么样的影响，以及我们现在提到演算法这个国安疑虑，因此会解决了吗？请于教授。好，那其实我想这个大家先前对这个国安的这个问题，其实大概主要就是第一个是演算法的这个部分，一个就是我的这个资料到底是存在美国还是要回到中国大陆去的这个问题。那现在讲到这个演算法的这个部分的问题，刚刚安雅老师也有提到是说，这个中国的年轻人跟美国年轻人喜好一定不会一样，想法不一定会一样，所以呢，先前在中国大陆适用的这样子的这些的这个演算法，到了美国之后能不能延续下去？我想其实这个 Oracle 他们这边一定也知道，美国这边其实一定也知道这个部分。所以来讲，针对这个部分来讲，演算法是一定势必是要做一些调整的。那这个演算法的调整，基本上来讲，这个就从我们今天演算法我要重新来做调整，重新来做训练，这个其实就我要怎么样子去找出最适合美国年轻人的这样子的一个演算法，它一定第一件事情，我要先收集美国年轻人的喜好，就 data， 对我的这个 data， 我有什么样的，我有 data， 我才能够来做这样子的演算法的训练，训练好出来之后，我得到这样的一个演算法，我再针对美国的年轻人、青少年这边来做这样子的一个就是推荐节目的影音的这个部分。那所以针对这个部分来讲，比较有可能的部分会是 TikTok 的这个部分的演算法架构上还是一样，但是我整个的这个训练的这个来源重新要针对美国的这个部分的年轻人，我势必要重新训练。这个部分来讲，我认为会是美国这边接下来要做的事情。老师，因为现在我们还讲说还有一些细节要谈哦，你觉得接下来还要最主要的关键细节会有哪些？其实第一个就是我们简单讲的就是这个演算法的大架构，它还是 follow 原先的这个 TikTok 的这个部分，但是我到了这个新的这个部分来讲，我需要来做针对美国年轻人的这些推荐，他的喜好针对不同，所以一定需要做一些微调。那这个微调的部分，我其实会是在接下来这个部分，他们的这个新的美国接手之后，他们会做这个持续的这个部分的事情。那另外一个部分来讲，就是这个。先前大家有疑虑到的部分，就是你资料到底会不会回传到中国？那这个我相信，这个美国政府一定不会让他做这件事情。这怎么解决？基本上来讲，因为先前来讲，大家的疑虑是因为你是中国公司，所以你伺服器很有可能会是在就 data 会传回中国大陆，回去中国大陆。那现在你如果基本上你这公司已经变成是美国主导的公司了。你基本上你的董事会、你的公司，基本上我也不太可能合理说再把我的这个 data center 这个整个资料库的中心架在中国大陆，基本上我觉得这是不太可能的事情。所以它一定是在，而且它本身的这个资料云端，基本上就采用 Oracle， 采用这个甲骨文的这个部分的云端，所以所有的东西应该就会在美国。那这个部分来讲就可以。就是解决掉美国先前国安这样子的一个，对，因为这个国安疑虑也是先前不断听到美国在强调的，说因为这个危害到国家安全，所以我一定要求这个字节跳动你要把 TikTok 卖给美国哈，但所以这个疑虑是可以解除的。是这种部分来讲，我们可以说这是技术问题。了解。那事实上也证明了，这个部分的技术问题，只要大家讲清楚，那你担心伺服器的问题，那我就把它设在美国。
你担心我这个演算法的问题，没关系，我大架构给你，你怎么来调整这个部分你来处理，技术上的问题都是可以解决的。OK， 先前其实 TikTok 呢也在我们的讨论当中啊，被提到说，这就是中美两强之间呢，在谈到尤其是关税的时候啊，双方彼此在角力的一个筹码啊。不过现在总算大致是尘埃落定啊，但后续还有一些细节要处理。而在这个川普、习近平这次两人通话之前呢，是先看到发生了几件事情，其中有一件呢跟台湾议题有关的大事情，就是 AIT 他们抛出了一个台湾地位未定论，造成余波荡漾，一直到今天啊，这2天呢，其实都有人在讨论，而且呢持正反不同的意见跟看法。国民党中央则强调哈，依据2战后期还有战后的文件，都已经确认了。并且以法律实践了，把澎湖、台湾还有一些附属的岛屿都归还给中华民国啊。陆委会呢，则是说，来我们看这陆委会的副主委梁文杰啊，他则是说，联合国2758号决议案没有处理台湾地位的问题，也没有确认台湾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管辖范围。这部分呢 ，AIT 跟政府的立场向来是一致的。好，在 AIT 这番话出来以后，哈，其实也看到了美国国务院方面是支持 AIT 的说法，可是呢，却引起大陆方面非常强烈的不满。国台办是说，历史不容篡改，台湾属于中国的地位已经定的，而且是统一大业也必定会成。好，那么一个台湾地位未定论，现在造成了余波荡漾，蓝绿红各自表述哈。但是这个时候丢出来，尤其在川习热线前，这个时机点蛮令人玩味的哈。蔡老师怎么看？我们从历史的过程跟现在来去做一个分析。1895年到1945年，台湾是日本国的殖民地，这个大家都知道。1945年8月15日，日本预云放送之后，他们就是无条件投降。可是呢，他们所签的文件的话，我们可能要去做一个了解一下。为什么？因为他们的外务省嘛。这是外务省，大家都可以上去看的。就我们讲叫旧金山合约，那他们叫做与日本国的和平条约。那在1951年9月8日所签的一个条约，他们是说我们放弃台湾与澎湖诸岛，我们放弃，然后他们可以得回他们自己国家的一个主权。但是中国大陆他们的有一个他们会误解的地方。就是在这个地方，这个就是1972年日本国跟中华民国断交，日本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就国交正常化，他们签了一个叫做共同声明。那这个共同声明，中华人民共和国说台湾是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但是日本国一直强调一个字，我们十分理解跟尊重，他们没有承认台湾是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这是日本国一直在强调。那是属于中华民国。因为他们日本国的一个立场是说，我们已经放弃了，我们不可以再去一个介入讲这种。可是呢，我们又从我们的一个大家国人出国的时候，你一定都，我猜大部分都拿一个我们绿色的护照，中华民国台湾这个护照。这个护照的话，走进全世界。应该全世界国家都可以去吧，所以从战后到现在的话，中华民国这个国家已经就是存在的。所以你说主权未定论的话，中国的一个论述，它就是用这边这个讲法，日本没有承认台湾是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这是我们一定要抓住的一个点的。那中华民国这个护照，我们也知道到全世界都可以通，他们也让我们进去，我们是拿这个护照到美国去。所以照这个逻辑的话，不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那就是属于当时的中国，也就是中华民国，是这样子吗？照这个逻辑是这样子。照这个逻辑来推，就当时是中华民国来接管了台湾，所以台湾就等于是属于中华民国了。OK， 所以台湾是属于中华民国。那这个部分啊，因为其实我看到最近哈，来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特别去上网把这个什么开罗宣言啦，好，还有这个波斯坦公告哈。这个字太小了，没有关系，大家直接上网去查哈，就可以找到。然后你可以从原文当中去看哈，因为最近其实这几天一直有人在针对文字上面的叙述哈，说这个归属的问题到底符不符合法律，就是尤其是国际法的认定哈。这个大使是专家，我想特别请教您啊，有关于台湾地位未定论怎么看？还有这个时间点就丢出来，而且是在川习会之前。我觉得台湾地位未定论哈，这个是属于美国方面啊，他对这个问题的看法。
它只是这么世界上190多个国家的一个国家。对，所以台湾这个地位属于谁呢？基本上我觉得还是最主要，现在在台湾的是哪一个国家？然后对台湾在历史上跟目前对台湾中华台湾有这个主权主张的国家，这才是最有发言权的了。是。那日本事实上的话，应该是没有发言权，为什么？因为战败国，因为他已经宣布放弃了。对，所以他只是说一个身外人、局外人，他在旁边说我承不承认而已，没错，接不接受而已。所以呢，我觉得在这个问题上，只有2个国家有发言权，一个是中华民国，一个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其他国家都是怎么样？都是外人，都是第三者了。那这里面就变成就是说，最不能否认的就是说，日本投降以后是已经把这个台湾澎湖归还给中华民国。当时是日本占领的，所以他战败了，所以他还回来。对他的这个文字上，你可以说他有解释空间，可是他的行为上，他是把台湾还给中华民国，也没有任何意义的。没错，美国也没有任何意义。因为中华民国一直跟日本维持邦交到1971年嘛，对，还72年，跟这个美国维持到1978年。对，1978年以后，事实上他们是对这个台湾是跟中国大陆的关系，他们做的承诺。他是说台湾跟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什么关系？他没有提到中华民国。对，所以他们认为美国是用的美国这个建交公报，还有这个他的这个上海公报他用的是 acknowledge， 他认知台湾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对，日本呢，他是尊重跟理解。他们讲是台湾跟中华民国人民共和国之间关系。他们没有权利讲台湾跟中华民国的关系。那我请教你因为现在对，所以中华民国台湾今天你从任何法律的角度，它就是中华民国的。对，那中华民国是1911年建立的，它跟中国大陆关系也没有办法切断。我就是要请教您，就是因为刚刚我特别讲到这个 timing 的问题。我看这2天其实有分析说，为什么在这时候丢出来？因为川习要马上通话了。对，这是一个政治问题那法律问题的话，其实我觉得就国际法人来看的话，是非常清楚的中间解释空间是很小的他就是这么认定的。那我觉得就政治上来讲，我觉得就以川普这个政府的特性来讲的话，他是在跟中国大陆进行谈判之前的一个要价。那是用台湾作为跟中国大陆谈判的一个筹码，这是非常清楚的。那我觉得这个对两岸关系对台湾基本上它会对台湾两岸的关系会造成一个很大的冲击。那事实上会把台海的关系跟和平带来一个不稳定的一个新的因素。没错。可是这个对美国无所谓。对，美国基本上他求的是他自己的利益。那其实对他来讲的话，他过去一直就在两岸这个关系中获取了极大的利益。那么从用台湾牌去压迫中国大陆，获得他所要的；用大陆牌压迫台湾，又获得美国所要的。所以对美国来讲的话，我觉得他们迟早会有这一手。可是这一手到他最后说他承认台湾有主权他现在只是地位未定他没有说定给谁对，他也可能说定给中华人民共和国我们也不要排除。而且关键就在于您刚刚我们也不要排除，对，就台湾地位到底是美国人说了算吗 ？OK， 这个到底是美国人能够决定吗？我跟你讲，这个我们在国际法上所谓的承认你是不是一个国家，你是不是主权国家，除了你有那个条件之外，在国际上有一个承认的一个制度，有承认的 recognition 在国际法上它有2种承认，一个叫 de jure 就法律承认，一个是 de facto 事实承认。那不管怎么样，就变成你不管承不承认的话，那基本上你只要有我们今天中华民国，我们有这么多的邦交国，所以就是重要在这个地方。所以我们有15个邦交国，这个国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有15国认为他承认你是中华民国是一个主权国家嘛？是，对不对？所以就变成这个是蛮重要的。所以另外一方面呢，就变成美国对于这个承认来讲，你不要以为他说地位未定，他最后不会说是属于谁的，他就变成他说是属于谁，是有政治上的很大的效果，没错，可是并不能改变法律的事实。所以关键还是在于您刚刚点到一个重点美国人做这样的事情，他的目的到底是什么？
在川习会之前丢出了这样的一个议题，搅乱了一池春水，它的目的在哪里？2025全球局势必须关注，中美赛局牵动地缘风险，连带影响台海两岸未来。寰宇全世界，关心全世界，权威分析，专业观察，客观立场。每周6日，请您准时锁定，一同关心全球大事的瞬息万变。